屏东的邦山昨暝是发生一件意外，这是一台原底停伫个餐厅外口的轿车，这驾驶要离开的时阵呢，敢若是无细力去打油门，全安尼冲出去，甲这店内玻璃、椅仔、甲桌啊，拢甲弄互破。落尾呢，搁落去餐厅后壁的气温仔内底，加在这驾驶本人是无安怎。监视器画面看到一台轿车弄破壁冲出来，随后对气温落落去。屏东邦山伫10时半暝2点外发生一件意外，原本停伫餐厅外口的轿车，要离开的时煞雄雄冲出去，先是弄对店内玻璃、椅仔、桌仔，搁弄破餐厅的烟片壁，最后落落去餐厅后壁气温啊。你拄久车咧差动啊愈进前，伊紧张。伊本来立动，伊总啊立油门去。是啊。讲开车总啊冲下去啊，两了都啊扶好起来，拢他拢蹬伊啊，身材有点魁梧了。他说，那是他朋友开的车啦，他替他朋友来负责的啦。结果后来我们才知道说，他就是那个肇事者。车落去气温了后，这名姓齐的驾驶因为无受伤，落尾就家己爬起来离开。这台车伫气温泡一暝，气温的主人惊车的油去影响到虾仔，赶紧请吊车来处理。不过餐厅头家讲，店内损失袂少，除了椅仔、桌仔，前后风浪的玻璃和隔间的房仔，搁有一台冷气，加咧20-30万走袂去。虚心驾驶，伤势轻微，自行脱困未就医。本分局在此呼吁驾驶朋友们。行车前应保持专注，避免误踩油门。警方表示，虽然这名驾驶家己离开现场，因为代志不是发生伫路宁，无算是事故偷选。头家嘛讲，要过年煞拄到这种代志真无奈，后续会等责任厘清了后，才向这名驾驶讨论赔偿的问题。记者柯明哲，屏东报道。